这个国际上新冠病毒的疫苗研发有成果，英国人已经开始来做新冠病毒的预防射，有几个国家嘛已经定出着做预防射的时间表。若防疫模范省台湾，煞也未确定这个日程。有北面的媒体来报讲，辉瑞药厂的疫苗，台湾已经买到了，将要委托到中营航空来运送，随时就会当出发。这敢有影咧？卫福部长陈时中早起讲，中营确实已经做好准备。若辉瑞疫苗的进度，这一两礼拜若有确定的消息，会阁向外界来报告。这是辉瑞药厂伫咧美国的厂房，真侪工作人员今日为冷冻库摕疫苗出来，真侪国家拢小煞开始咧做，嘛已经排时间表。当时换台湾自也唔知影，卫福部嘛未做说明。北面媒体讲，指挥中心已经透过分配平台买到疫苗。卫福部长陈时中互问到这个消息，伊讲确定了后，伊会公布。都还没有确认，我们是会有啦，这一两个礼拜应该是有一个比较确定的讯息，再跟大家做报告。辉瑞疫苗的运送一定要冰伫咧零下70度。即摆嘛传出中营航空已经甲飞机做改装，增加冷冻设备。那台湾的长荣航空是不是已经随时已经改成货机，要随时要运来台湾？当然不会随时啊，不过这些事先的准备都要做好。台湾人希望做疫苗会当降低疫情摊开。卫福部这一两礼拜消息确定，会向台湾人公布做时间表，希望伫咧最近会小说说明。